这个视频是教大家给挖掘机更换机油。首先，我们要把发动机底部的放油口拧开。拧开放油口之后，我们拿出专用的放油管，安装到发动机的放油口上，然后发动机里面的机油就会顺着放油管流到我们事先准备好的空桶里。我们利用放油的时间，把旧的机油滤芯拧下来，并且把旧的机油滤芯放在指定的位置，防止污染。然后我们把新的机油滤芯灌满机油，并且把新的机油滤芯拧紧。放完油之后，我们把放油管拆卸下来，并且把放油口拧紧，防止漏油。换机油的最后一步，我们就开始往发动机里加机油。把机油加到标准位置之后，挖掘机的机油就更换完了。怎么样，你学会了吗？